来吧，狗头人就要降临了。又是狗头人，那不知道玩啥呀？最近真不知道玩啥英雄了。行，今天给你们研究点不一样的。我想想，其实我已经有点黔驴技穷了，知道吗？存在有点不知道该玩什么玩了。怎么的？这么凶吗？凶我？没有黑暗，就没有破晓。我不补。不要考验我的耐心。仙人狂澜。嘿。哦，输瑞玛的时代尚未到来。先补个车，无处可藏，你得收吧。好，我已守候了数枯萎。好。400块，为了恩赐，我愿意前往。枯萎，平民接口。好呀，让他给跑了。也许舒瑞玛的衰落是注定的。枯萎。打个法力流息弹回家了，我们好像无敌了。先来个西地海，这螳螂为什么不 A 我？他被我枯萎了，他咋 A 呀？永远都不会听。我枯萎了，他咋 A 呀？靠！打不还手，靠！生是轮回的一部分，而你的这部分已经结束了。别怕，枯萎疾跑一开，哈，都做人了，给我干的，哈，枯萎，别死，可以。螳螂到底怎么回事？回家了。刚才螳螂在我右边的时候，我正好插个炮车，能直接升六，我就没害怕。又来了，枯萎，哈，哈。你们的精神空洞。你咋没指他呢？这日女儿怎么晃半天不能晃啥呢？怎么不放E技能呢？光靠点呀！枯萎。找不着你的，他们的死亡就要降临了。螳螂，我操了，真是。
我出门就能看见你呀，你到底要干啥？永恩大招我估计还没好，可以试试能不能把他杀了的。他应该是去下了，我估计他不去下路他也没地方去。Well 孤尾疾跑开吧，哈哈哈，170，你看你不去守你的上路，你来我中路干啥呀？我已守护数个世纪，你要干啥呀？到底呀？我怕啥呀？那我没有大，我肯定是害怕的呀。是注定的，凋零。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这是。我的场子。哎呦我操！我服了，他双招我也没办法，没办法，那是他的场子，没办法。没有办法呀，这是他的场子，永远都不会停。他要找找场子。我是来做船的。对不起，这不是你的场子。乖乖啦，不要妨碍我吃塔皮啦。马上十秒有到。你是不是觉得你无敌了？怎么不归呢？妨碍别人吃塔皮。你要干啥呀你们？不是我这狗头人有这么好欺负吗？握手疾跑闪现出来干我啊！螳螂出门就放大，看着我就不走了，就走不动道了。我在塔下站着不得，我在塔下站着都不行。哎，不是你咋的呀？你搁这瞅瞅瞅瞅瞅瞅瞅啥呀？你喜欢瞅是吧？你咋的？你很喜欢瞅是吧？那我怎么带个加血呢？没瞅出来。带个加血怎么还乌鸦带加血？来个借伤。传送枯萎加火二，四个人怕不怕？
个人不怕呀。做好笔记。他真下瘾呢。哈，吓死了！巨魔给我一顿抡，在我屁股后边。吓死了，出呗。上来就放一，为了恩赐，我愿意前往。跑，跑，往哪跑？要打死我呀！好闪现，枯萎加十二。狗头是大后期英雄，狗头能不能成为大后期英雄，完全取决于狗头人到底有没有印象。你抠了一万个抠，抠人家一下就行，但是那个人他有控制。你得解控解得快，有韧性就可以。咋的呀，这种子？咬我，枯萎。螳螂惩戒还没用完，螳螂纯就是精神病。投降。